最新力作影成功入围第43届多伦多电影节，以及入围第75届威尼斯电影节非竞赛展映单元。这是今年华语唯一一部入围两大国际电影节的影片，而正在热映的姜文新作《邪不压正》也成功入围第43届多伦多电影节主展映单元。而中国藏族导演万马才旦执导、王家卫监制的新片《撞死一只羊》也入围了威尼斯电影节地平线单元。张艺谋的影也已定档9月30日，而多伦多电影节将于9月6日到9月16日举行，因此本片北美首次展映是要早于国内的。但是多伦多电影节不同于戛纳、柏林等电影节，它只展映不评奖。随着多伦多电影节影响力的提高，入围的电影质量也越来越好，很多电影在奥斯卡上也频频获奖。而威尼斯电影节是欧洲三大国际电影节，是要评出各种奖项的。在此之前，张艺谋曾凭借《秋菊打官司》和《一个都不能少》两次获得威尼斯电影节金狮奖。而另一消息，65岁的华人女演员张艾嘉将担任第本届威尼斯电影节主竞赛单元评委，这样将成为第7位担任威尼斯电影节主竞赛单元的华人女评委。在此之前，许鞍华、巩俐、张曼玉、徐峰、陈冲和赵薇都分别担任过威尼斯电影节的评委，其中巩俐在2002年担任过威尼斯电影节的评委会主席。因此次入围两大国际电影节也将会带来更多的曝光，在竞争激烈的国庆档必将燃爆。国庆档影帝事后邓超孙俪夫妇的搭配也将成为本片的一大亮点，而水墨画的风格也将会给观众带来不一样的视觉冲击。